国公布各大品牌代言综合表现，超战三个代言上榜，益达登顶。近日，官博公布了最新一期的寻艺品牌指数排行榜，详细介绍了各大品牌代言的综合表现。从榜单数据来看，青年演员超战有三个代言成功上榜，影响力不容小觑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超战代言的益达还登顶了，分数接近满分，这就是超战的影响力，强强联合。从官博发布的截图来看，超战代言的三个品牌包括益达、迪路和怡达均上榜前十，而益达更是成功登顶，综合表现能力确实很不错，成绩也很好。实际上这已经是经过改版了，一般情况下艺人们的新代言容易上榜，但超战的很多代言已经官宣了很长时间，即便如此还是可以上榜，超战确实很厉害。从粉丝们的反响来看，大家看到这种场面，纷纷表示超战值得，也在评论区恭喜超战。还有粉丝称超战就是代言小福星，超战的带货能力很强，这些都是肉眼可见。当然，超战的选择值得信赖，这么长时间过去了，超战的代言并没有出现翻车，质量这一块还是有保障。总之，祝福超战，超战确实值得，我们都相信超战接下来还会有很多代言，作为粉丝，让我们保持和期待，我们毋庸置疑相信超战的选择。除了代言，我们还期待超战的舞台和作品，特别是玉骨遥，超战的古装角色非常期待。益达登顶并不奇怪，优质偶像超战值得。